台南嘉里镇有一间洋洋得意行，老板蔡小姐6岁以后就没有能再长高，个头不高，志气却很高，大家叫她小公主。经营彩券行，她乐在其中。她说这个工作让她可以有安定的生活。公益彩券发行的初期，蔡小姐经常遇到客人不知道什么是公益彩券，但是她总是很细心地跟客人解说。问她这样会不会太辛苦，她笑说只要能换得一家温饱，付出都是值得的。富裕的台湾其实还有很多角落需要帮助，公益彩券发行以后，台湾的弱势团体又多添了一个支持的力量。公益彩券盈余每年帮助无数个弱势团体，爱心不间断。